久病之人可以先打通任督周天。久病的人身体弱，先打通任督周天，让气血循环起来。因为任督二脉是主脉，是主体发动机。试想，发动机疲弱，汽车的各个系统都无法正常工作。如果发动机强悍，动力充足，再加水谷浸润，必将整个车性能达到最佳状态。这就是中医治本。所以有时候患者这病那病的，我说都是次要的，我先把你气血打通着，百病消除，和年龄大小关系不大。好些人服药过久也好，体弱多病也罢，只要有一个好方法，身体很快就会强健起来。合并有灾，